人类自古以来就有习惯临水而居，大部分的人类城市里都会有一条河流穿城而过。随着城市交通越来越拥堵，不少城市都已经或者计划开通水上公交线路。 Captain Varro 就是一种专门为了城市水上公共交通设计的新型轮渡浮动平台。这种造型很怪异的使用纯电推进的新型摆渡船非常的安静，没有排放，不会污染水体。它主要用于水体两岸的人和车辆的摆渡。它有两种模式，专门供人乘坐的船体通体透明，行驶的过程中还可以欣赏水上的风景。而且这种船体采用了双体式设计，造型科幻，非常的酷。另外还有一种带有格子型船顶的巨型船体，尺寸更大，除了人员之外，它还能够摆渡公交车，这样即使不通过大桥，公交车也可以直接过河，非常的方便。更厉害的是 Varro 是智能型的浮动平台，它不需要专门的人员驾驶，自动驾驶系统可以准确无误的让它在水面上行驶，而且还是全天候的，无论是白天还是晚上，它可以连续24小时的工作。 Varro 可以作为城市公共交通的有效补充，也可以省去高昂的架桥费用，有效的利用水面的空间，还能在城市里形成一道美丽的风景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期见。